近日来，东部战区海军某舰载直升机团结合跨昼夜着舰训练，与广西舰深度协同，开展重点演练，有效检验了部队海上多波次连续快速出动能力。训练初始，数架舰载直升机依次听令起飞，按照预定计划上升高度，向目标海区高速机动。 到达目标海区后，根据舰载塔台通报的气象水文条件，建立适当着舰航线，精准控制直升机准确降落在指定位置。刚刚完成着舰的机组展开热加油等保障工作，根据塔台指挥再次升空。在连续多轮次开展集中起降协同训练后，广西舰又组织了直升机调运训练，随后舰载直升机转入跨昼夜着舰训练。 这次海上联合演练海上风速较大，进甲板后受气流影响较大，加上多机多波次集中起降，对于多机舰令航线和直升机的操控能力有了更高的要求。训练中，舰机各站位进一步加强协同，在较为复杂的气象条件下继续开展连续起降、连续出动训练。夜幕降临，广西舰各停机位更加不易辨认，机组和各部门保障人员各司其职。 加强塔台指挥、机组协同和舰面助降灯光系统引导，顺利按计划完成夜间训练内容。实战没有昼夜之分，我们坚持仗怎么打，兵就怎么练。通过练战术运用、练指挥引导、练协同保障，进一步拓展了战术思维，有效夯实部队联合作战的能力基础。